现在带大家看一下科沃这个盘 Redwoods 科沃这个户型。一楼是一个小的办公室。区域的空间。就像这一块，像这一块，你不是说我们门口那个出去这样子还是这样子吗？对，可以啊，因为哪一种好？这种干净一点就是，它都不好批，上面是木的可以批，木的可以用什么批？咱们上楼看一下。哎呀，那你我那个上面不需要，就你直接那个价钱行的，看人家高的，你都能看还行。但是你要这个还是隔壁那个。2楼是个 loft。比较暗，和它的颜色比较沉的原因。对，它还有画装都是深色。主卧很大。2楼等于这一块，它等于这个房子不是挑高的，它就这块多了一个 loft， 它是2层。衣帽间。我就说这个灯也行，就这种灯，这好看吗？好看。它是2层的，咱是3层的。洗衣房。次卧。一个全卫。哇，这个卧室窗户非常多，非常明亮。这套房子就拍摄到这里。